好的，上一个影片是七龙珠的，那七龙珠那个我已经删除了。好，那今天这个游戏讲炸弹超人，这个游戏讲完就差不多了，我的游戏应该就这些了。炸弹超人这个是也是特价的时候买的了，那我已经忘记多少了。总之你在那个网络商店它卖都几百块而已，就是比外面实体的就是很便宜。那炸弹超人这个是小时候有玩过，就是33周年版。那他这个游戏我印象中以前的炸弹超人平面的很好玩的、啊。那这个后来的我看看这个是玩怎么样。他这个游戏就是他把炸弹超人做成 3D 的，然后画面变得比较漂亮跟复杂，然后当然声光效果不用讲了嘛，现在年代已经非常先进了。把这个画面调小一点，然后它可以选很多场地，所以你看它现在的场地，以前我记得以前的炸弹超人是平面的，那现在这种场地做的是做成那个45度角立体的，然后一样的很多角色，经典的就是白色那一只吧，闪亮白宝，好吧，我就选白宝吧。哎，我好像不是选白宝，我不知道选到哪一只。但是它唯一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觉得它就是因为做 3D， 所以我觉得玩起来变得看比较难看的。就是我觉得就会变得眼睛在看比较吃力，以前这种游戏我觉得做 2D 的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做到这样45度角，它这样子的话我觉得有一点增加难度，增加的难度啊，死掉了，我死了啊，如果你死了你还不会马上死掉哦，它会在，你还可以在时间内，就是他会给你一个时间啊，就是你可以在场外丢，可以在场外丢别人啊，如果你在场外丢别人啊，你丢到了你就是可以，你就可以再进去里面，你看我现在丢到他了，所以我又进去里面了，我又进去游戏了。所以如果真的评测，而且它这个它有远近哦，我走比较远跟走近的话，画面会变大变小。所以如果评测的话，我讲就是很诚实的话，是我觉得还好哎，我觉得太复杂了。太复杂的意思是说，他画面这样看啊，我觉得蛮吃力的。我觉得炸弹超人最好玩的是那个啦，是要 2D 就好了，不要 3D 啊， 3D 这个看你画面很精细没用啊，不好看啊。然后再来就是他，如果你时间快到了，他要增加游戏的可看性，他就会在外面围一圈，他会一直往里面缩啦，场地会一直缩把你压死。有一点是像你们玩那个开枪的游戏，它的有一个范围会一直缩小这样子，安全区还是什么。所以如果你把对方弄在外面的话，他就很快被压死。然后所以你就要尽量到中间去，看谁在中间，那就是来说你的范围越来越小，看谁撑得住。这两只电脑还蛮厉害的，一般我一下这样子就挂掉了。
然后我再跟你示范说，虽然是这样子越来越小，可是它有一个问题，等一下告诉你们问题，就是场地的问题啊。不玩了，我们不玩，跳出去好了。你跳出去啊？哦，不能结束哦。结束怎么是战斗规则？如果你是炸弹超人米，你就可以买啦。啊，如果不是的话，我建议不要啊，因为我觉得它做成这种45度角的话，我觉得我看的眼睛很累。好，给你们看一个，说有什么问题哦。不见了。它有的场地，它那个地板是可以炸掉的。它场地的地板可以炸掉嘛？所以如果有炸掉，我今天只要把对手或什么，你就把地板炸掉，你就站在正中间就好了。我看是不是这个是不是这个场地？我不知道你们听得懂听不懂我的意思，就是说我今天呢、啊，我只需要他有的场地是我只需要，我就故意啊，把所有的路都封阻掉，我就站在正中间就好了，等他们自己死掉。好像不是这个场地，不是这个场地，所以他这个地图有一个 bug， 就是有一个有问题的地方。看一下是哪，忘记是哪一个人嘞。如果没有就不选啦、啊、就是反正你们就知道说他其中有一个地图是有问题的，就是他地板可以炸掉。那炸掉的话，刚才我不是说你如果时间快到的时候他会越来越缩小，那其实我一开始我就赶快跑到中间去，我跑到中间以后把所有的路都封住，然后不要让人家过来，那我就赢了啦。那这样子就比赛就轻松了啊，轻松啊，就攻就是类似像这样啦，可是不是这个场地，就是我今天我只要在中间等就好了啊，我不管你们在外面打怎么样，我就在中间等就好了。啊、所以就是他这个场地有几个有问题。好的，那今天就讲到这边了啊。然后这种游戏可能会比较适合女生吧，或者是比较喜欢那种一起玩的。可是就是我是觉得他做成这种45度角的时候，我在看的时候啊，我觉得眼睛很吃力。我比较喜欢原版的炸弹超人，就是平面的，我觉得平面的比较好，这样子。啊，所以如果建议，如果是像我这种蛮挑剔的，我是建议不要买。就是，其实还有很多游戏可以玩，不一定要玩这种，因为这种我觉得这个把揪就吃力耶。啊，画面是做得不错啦，就是就时代有进步嘛，这一定都变成这种。OK， 好，讲到这儿咯。